好，我是大胖啊。今天退潮退的挺快的，天气也非常好，光线太好了。行，不多说了，下去转一转，捡货去。还没下来就看到有这么多好东西，看是啥？小芝麻螺，这东西还稍微小点儿，有大的，有大的，有小的。有大的有小的，这种螺没什么特别大的，但是好多在这一片。希望它们长大之后再搞它们。哎，这个大，这个大，你看，吸的这么紧，看一下，但是我掉下去了，这一点点，看肉够不够鲜嫩？行，往前走了，哈哈。这么大的家伙吗？这么大的家伙吗？这里边有个八爪鱼，我去，太幸运了！这啥？我还以为是海螺肉呢。大八爪鱼，这弄不出来啊，肉它卡太紧了，你看动的。这里边它粘在里边了，这个。哎，怎么弄出它来呢？想想办法啊，看多大这个八爪鱼。不行，整个头都进去了。不行，直接弄不出来，你看，太紧了。我觉得弄出来之后就伤害掉它了。算了吧，先不弄它了。带走。哎，这个八爪鱼怪不得它不钻出来，你看这里边什么东西，好多籽，现在它已经钻出来了。哎呀，这么多，它正在产卵啊，得把它放掉，把它弄进去啊。真不忍心，这当妈妈的就不容易啊，怎么弄也不出来，我又没使劲弄它，知道里边肯定有点事儿。恢复原位，放个水流比较少的地方。好 ，OK。传说中你为爱甘心被搁浅，我也可以为你潜入海里面。怎么忍心感觉忘记我不变的誓言？我眼泪断了线。哇，这个爱的力量是伟大的，太伟大了。好，今天很高兴啊，很开心。嘿嘿，果然有，看着傻过去。每次来的时候啊，都想和他们玩一玩，可爱了，就躺在石头下面、沙滩底下的。好大呀你！别夹我啊！好疼！你看，太凶了！回去吧，你又没肉，都不要你了。在家睡觉吧。嘿，这是啥呀？我们这边的海胆啊，好多刺，好狰狞啊！这个东西应该是海胆，收掉它。好稀奇，在我们这边，嘿嘿。这么多鱼，我去，这么多鱼！哦，看到了吗？这么多鱼，看，这么多鱼。这么多鱼，看，全是鱼，啊！小星星，我们一起唱小灯灯好不好？个头还行，很不错啊，收下你啊，简直了！
太香了，装的太香了，我估计好几波人来都没看见它，装的太香了，这简直了，这么大，隐藏的这么好，和我一样会伪装，太棒了。石螺王，这么大的石螺不常见，真不常见，好大呀！嘿嘿，有一个，哎呀，有一个呀！这么小的蜡螺吗？个头有点小，看着。不行，太小了这个。总算是趟上来了，涨潮涨得差点没过来。货还行，不是很多，海螺还行，还有个这个叫什么海胆吗？这个东西第一次见啊，很带劲啊，啥也有，很丰富的。今天还行，收获还可以啊，刚刚好吧。不说了，走，回家去。